你认为什么叫目标管理啊？就是制定每个阶段的目标。目标管理就是要调频聚焦。就相当于我们对准中央一台就直接进入中央一台一个频道一样。目标说我们确定今天我们学习的目标，那我们的所有念头、语言和行为都围绕这个目标，就相当于我们在打靶的时候，首先要瞄准它，然后要专注，然后我们一靶就给它中底啊。那么目标呢，在我们的生活中呢，它是一个方向，它是一个希望。它是一种力量。一个人不能聚焦目标，那么一般成功的人士和经常失败的人的区别是什么？成功的人士呢，就是他所有的行为都紧盯他的目标，还有强烈的目标感。而总是失败的人呢，就是意识散乱，他可能在一瞬间有很多个目标，所以让他其实就没有目标。所以我们在目标的时候，我们只要学会4个字就好了。调频就是进入那个频道，聚焦就是一个专注度。好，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的学习呢，是非常的，每一分每秒呢都是非常珍贵的，因为我们牺牲了在学校学习的时间，然后专程的到这个地方来，其实就是为了高效的学习，让自己更轻松、更快乐，然后有效达到目的。否则的话，我不会到这个地方来。那么围绕这个目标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轻松、快乐的学习。好，就是可以简单的说，轻松的学习，然后快乐的成长。就是学习的过程中一定要充满快乐，并且我们整个状态呢是非常轻松的，这就是我们总体的一个目标。那么围绕这个目标以后呢，我们就有必要把从我们早上醒来到晚上睡觉的这个时间呢，做一个时间表。那我们认为我们每天早上几点钟起床比较科学呢？我们共同来制定啊。因为参与度越高，就说明可执行性越强。好，这是我们的作息时间。早上几点钟起床？7点半。多少？7点半。 7点半的时间太晚了。7点钟起床。一会儿我来告诉你为什么7点半太晚了。早上7点钟起床，早餐的时间呢？都7点半。吃不完。就是吃饭的时间是吧？吃不完到7点半。什么？7点30吃不完。你在学校里如果定了时了，5分钟都能吃完。好，7点半吃完，吃完了以后呢，我们是吃饭前运动还是吃饭后运动？早上起来有没有必要运动一下？饭后运动啊。饭后运动，饭后半小时才能运动。吃了饭就运动的话，对身体危害比较大。如果在我们冬令营和夏令营的时间安排呢，通常是这样的。我们通常是会，就是6点钟起床，然后我们会运动半小时，然后回房间收拾一下东西，7点钟吃早餐，到7点半，但是上课时间应该是在8点钟啊，上课的时间应该是从8点钟开始上课。我们其实只是换了一个学习的环境，然后轻松学习，快乐成长。所以我们的每堂课其实应该是按常规进行的，只是方式上灵活一点而已。
所以说呢，早上的第一堂课，大家觉得第一堂课上什么比较好？读书。哦，好，读书。那现在主要读的是什么呢？大学。大学、中庸，对吧？了凡四训。什么？了凡四训。哦，还有了凡四训。好，那么8点到9点钟，课间休息10分钟，是不是？是上45分钟休息15分钟，还是上1个小时休息15分钟？15。什么？45分钟，然后休息15分钟，是吧？好，那么其实这个8点到9点钟，上课时间是45分钟，休息是10分钟，是15分钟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第2堂课呢，觉得上什么比较好？你们现在学的是什么？那个打字的那个学会没有？还在学是吧？输入法，就是英文、中文那个输入法练习。那么就9点到10点。好。然后10点到11点做什么呢？英语啊，一个小时中英文都在里面，还是1个小时中文1个小时英文？都在里面，那就中英文安排1个小时时间。然后你们这个11点钟到10点钟到11点钟做什么？运动一下，什么学学口琴啊那些，那个叫什么活动啊？户外。可以在户外是吧？可以在第2课堂吗？哦，第2课堂。第2课堂的在户外还是户内的？不一定。主要去户外可以的。主要做什么内容呢？运动。运动。口琴、书法、沙画。哦，对，运动、书法、口琴、沙画。好，那11点钟到12点是上什么课？不知道。11点钟到12点钟什么课？正常运动的弄到12点1点。那这样吧，这个时间就安排到11点半，然后最后半小时总结。不要小看这个总结啊，每天的这个总结是非常有必要的。就你总结20分钟嘛，你中间还有一个休息时间。好，来看一下。早上起来再说一下，早上起来先运动再吃饭，还是吃饭以后运动啊？早上起来这样，早上起来以后，我教你们一个抡胳膊的运动，那个大概3到5分钟，因为只有把自己的整个身心打开了以后，你才就是什么呢？精神才好。然后这个时候吃饭也好，全天学习好，精神才好啊。我们在这个7点到7点半之前加一个小小的运动，然后就吃饭，然后就读书，读书以后就学习，学习后就运动，运动后就总结。啊，其实上午的课程是蛮轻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可以吗？中午吃饭时间12点，休息到几点？吃饭加休息的时间到2点钟，对吧？不可能睡到4点钟吧？咱们如果再睡到4点钟的话，在这个地方就浪费了2个小时。所以12点钟呢，就正常午休，在学校里的午休时间也基本上是这个样子，就是午休的时间。2点到3点做什么？通常你们做的什么？通常我们室友活动。下午好像是社会实践吧。
2点到3点，现在最基础的课程都还没有强化下来，那继续这个中英文吧。一天要2堂课才能保证。然后3点到4点钟就是户外活动。户外活动是1个小时还是2个小时啊？4点到5点是做什么？户外活动是做什么呢？这儿去啊？去这儿看，去那儿看。嗯。晚上呢？晚上的时间怎么安排？晚上7点钟。看那个电视是几点啊？天赐看1个小时还是2个小时啊？1天多2。啊1天多2个小时。 7点到9点，2个小时。那9点到10点做什么？几点睡觉10点半。10点睡觉。9点睡觉，8点钟。8点钟睡不着。9点钟到10点钟。要不要还要读书啊？是先看电影再读书，还是读了书再看电影？如果要读书的话，那就是7点到8点钟再读大学，读1个小时，然后再看电影就睡觉。我觉得这样比较合理一点，因为你集中发力，在一段时间里，你把那个读的书用2个小时时间读，然后学这个中英文输入用2个小时，那至少保证1天4个小时的学习时间，其他的时间呢都是一个学习和实践。你在学校里，你看你上午4堂课，下午3堂课，7个小时，加上晚自习9个小时，对吧？9个小时的时间，你如果在这个地方连4个小时的学业时间都不能保障的话，那是不是有点太浪费时间了？就是原则上每天的学习时间在4到5个小时。那要是对我来说，我还要学很多东西。你还学什么东西啊？理化生、数学、英语、语文都要学。那个时间是怎么安排的？是安排的什么？